很早前看日本推出了多款空调服作为户外高温工作者的装备，面对高温天气，国内也有同样的产品。我买来了3件制冷方式不同的空调服，今天咱们就一起看看它到底是真神器还是智商税。首先来看这3件的外观，这2件是马甲式设计，很宽松，方便活动，没有束缚感，什么衣服都能搭。这件有点像短袖设计，下摆是松紧皮筋，前方有拉链，活动起来存在感比较强。再来看我们最关心的制冷方式以及效果。第一件，这件是风冷降温衣服，主要是通过背后的主机和腰部的2个风扇，通过主机吹出冷风，2个风扇往衣服里面吹凉风，凉风在衣服里面循环，达到一个凉快的效果。用的时候衣服会被吹鼓起来。自带了一个2万毫安的充电宝，它有8伏、10伏、12伏3个温度可以选择。最低档可以续航4个小时。接下来这一件跟第一件同样，腰部有2个小风扇，但是重头戏是它背部有个黑科技半导体制冷芯片。我给大家拿出来，它是一块8000平方毫米的制冷面，2个小风扇从背部的10个出风口均匀出风，贴在后背，正好覆盖我们人体主要的散热区域。外接充电宝供电，2万毫安的充电宝可以续航4.5个小时。第3件是由压缩机带动这些管路来制冷，那背部的就是压缩机，个头还是比较大的。在开机使用的时候，整个声音还是比较响，比前2个衣服的噪音还是大很多。但是整个体验下来还是非常凉快的，35度的天气降个10几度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9600毫安的锂电池直接放在前面的兜里，非常方便的。旋钮式开关可以通过旋钮来控制温度，最高续航4个小时。最后就是衣服的重量，无论是户外工作还是露营、徒步、爬山，衣服太重都还是比较消耗体力的。第一件加上2万毫安的充电宝，克数是1065克。第2件也是加上2万毫安的充电宝，985克。第3件带压缩机的还是要重很多，测一下，3860克。衣服刚到手的时候也是感觉这件是最轻便的，那跟一件冲锋衣的重量差不多，也是最没有束缚感的。那带压缩机这件肯定是最重的，但它的制冷效果也是最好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从外观、制冷方式、重量3个维度了解了3款空调服。那喜欢户外活动或者户外从业者，选择适合自己的就 OK 了。感谢观看大高的视频，希望能够帮到大家，咱们下次再见。